姐妹，大家平安。今天的文理大道跟大家一起来认识被称为热带医学之父的万巴德医生。如果你有追过斯卡罗，那你应该对于万巴德有一个初步的认识。在认识万巴德医生之前，我们先来谈谈什么是热带医学吧。对于生活在台南的我们来说，有个我们一定都不陌生的疾病，那就是登革热。登革热是一种由登革热病毒所引起的急性传染病，这些病毒会经由蚊子传播给人类，有四型的血清型别，每一型都具有感染致病的能力。因此，每到了夏日的时候，卫生单位总是不断的呼吁大家要保持环境的卫生，而且还动员派专人喷洒消毒。这是因为我们知道蚊子会带来流行疾病的传播，这个就是热带医学早就已经证明的基本常识。今天我们所熟悉的登革热、疟疾、黄热病等等由蚊子为媒介的疾病，就是属于热带医学的研究领域。病媒除了蚊子之外，其实也包含了其他的昆虫或是节肢动物。但其实病媒的这个概念，在早期欧洲的医学发展当中是不存在的。传统上认为这些疾病的造成是因为气候和环境的不同所造成的。当欧洲人的海外扩张与殖民地增加时，他们发现到了海外的死亡率很高，可是导致死亡的原因不是因为战争，而是因为疾病。所以当时候的人就认为是因为欧洲属于温带地区，而他们到了热带地区的气候以及环境和欧洲人的体质不合，所以造成了疾病。早期的热带疾病理论认为，热带气候和环境虽然温暖丰饶，但是也令人身体松弛，欲望放纵，容易罹患疾病，周遭更充满着危险的瘴气以及疟疾，甚至也认为热带地区强烈的太阳对白人的身体会造成严重的伤害。这件事情我们可以从疟疾的名字看出一些端倪。疟疾的英文是 malaria， 这个字的法文可以拆成两个单字，分别代表了 bad 跟 air， 也就是 bad air 就是不好的空气。对当时的人来说，不好的空气就是造成疟疾的原因。了解热带医学的研究领域之后，我们来谈谈今天的主人翁万巴德吧。万巴德原文名字叫做 Sir Patrick Manson， 中国翻译为梅森爵士。而万巴德这个中文名字是由长老教会以台语的发音音译而来。他是世界知名的医生与病理生理学家，他是热带医学之父。从他开始，热带医学的领域慢慢被建造起来，至今仍然对全世界有无比的影响力。1844年10月3日，万巴德出生于苏格兰的亚伯丁。自亚伯丁大学的医学院毕业后，万巴德便由我们所熟识，也是台湾第一位西医师马雅各医生推荐，来到打狗，也就是现今的高雄，受聘为中国海关的医员，也是第二位欧美来台的宣教士医生，主要业务是诊疗外籍人士及做医疗与气象报告。他也协助马雅各在其后医馆的事务。当马雅各转往府城台南拓展宣教事业的时候，其后医馆就委由万巴德来主持。他对台湾人的友爱遭到当时日本殖民政权的记恨，于是英国驻台使馆只好劝他离开台湾，转往福建厦门。之后打狗的医疗事务就由他的弟弟万大卫接续他的工作。当马杰出抵打狗，就是由万大卫迎接他上岸。后来万大卫也陪着马杰搭船北上到淡水，开始了马杰在台湾的宣教工作。在高雄其后的打狗穆德医院，就是因纪念他们兄弟对台湾人的爱与关怀而设立的。在打狗与厦门工作期间，万巴德遇到了许多在英国从来没有见过的疾病，例如登革热、疟疾、麻风病等等，但属于橡皮病的研究是最为出色的。万巴德在诊治与研究过程发现，过去被认为是热带气候引起的橡皮病，原来是由丝虫所引发，并且他发现了蚊子是中间的宿主。特别的是，万巴德也在报告中提到两名中国助手，他详述如何教导这两位助手观察丝虫，而此两名助手本身也感染了丝虫，因此他们可以互相抽血来观察病情。万巴德注意到了记录的时间与血液中有无丝虫的现象关系，从而发现了所谓的丝虫周期性。从记录来看，丝虫只有过了下午才会进入周边血液的循环，因此万巴德推测丝虫白天应该停留在人体当中的某处。
官保的研究不只支持了橡皮病是丝虫感染所引起的看法，更重要的是，他也提出了蚊子可能是疟原虫宿主的这个蚊子疟疾理论的假说。虽然万巴德受到当时流行的观念所误导，以为蚊子一生只吸一次血，吸完血产卵后就死在水里，而不晓得蚊子其实会速度吸血，因此他推想感染了丝虫的蚊子在水上产卵之后就死在水中，丝虫进入水里，而人喝了受此污染的水就会感染橡皮病。万巴德只有解开丝虫生命史的一半，他不知道蚊子会二度叮咬人，再透过唾液把丝虫的成虫传染到人体里面。之后在1894年到1898年期间，他和在印度服役的英国军医官罗纳德罗斯合作研究，确证了蚊子是疟疾虫的宿主，并且疟疾是经由蚊子叮咬而传播。罗纳德罗斯更因此荣获了1902年的诺贝尔医学奖。疟原虫和蚊子病媒的发现带来了一场病理学和流行病学的大变革，这是医界首度发现昆虫可以是人类寄生虫病毒传播过程的一环，为昆虫病媒概念的提出跨出了重大的一步。不只是万巴德和罗斯，法国与意大利的疟疾学者也同样有着相同重大的研究贡献。当年国民政府便沿用万巴德的概念，以蚊子为该疾病的防治对象，动员灭蚊大运动，杜绝台湾的国病疟疾。当时在台湾有25%的人都感染了疟疾。从此之后，台湾一跃成为世界上第一个疟疾根除地区，可以说是台湾之光。万巴德在厦门医院工作时，当地流传教会人士会在井里下毒，宣称中毒的人必须改信基督教才会痊愈。在19世纪基督教进入中国时，就有很多反对基督教的谣言，经常引起攻击基督教徒和传教士的暴动。当时恰巧有一个阴囊重达20磅左右的病人来向万巴德求诊，成为万巴德首度以手术治疗的橡皮病患者。万巴德成功执行了摘除手术，这个细菌性的治疗让当地的民众大为佩服，从而也解除了谣言造成的医院经营危机。在海外17年后，1883年，万巴德返回英国，极力鼓吹创立热带医学校，出版《热带疾病》一书，是此一新兴的医学专科重要著作，也是热带地区的医师必备参考书。这本书修订至今将近百年，历经20余版，在专业的领域当中依旧受到推荐。1922年4月9日，万巴德因心脏病逝世于伦敦。万巴德对热带地区的寄生虫以及医学问题发表了不少论文，在英国医学杂志上，使西方人士了解东方热带地区的疾病。由于他对热带医学的贡献，后来出任了热带医学学会会长，因此也被称作热带医学之父。除了医学的研究之外，他也致力于医学的教育。他与学弟康德林在香港成立华人第一间西医学院，奠定了中国医学现代化的路程与传统。该西医书院后来也发展成为亚洲重要的高等学术殿堂，也就是现今的香港大学。香港医学院的首届毕业生当中，就有我们所熟知的国父孙中山先生。1896年，孙中山流亡于英国期间，在伦敦遭到诱捕、绑架，囚禁于大清公使馆的时候，也正是在万巴德和康德黎的奔走之下营救出来。除了香港华人西医书院以外，1899年，他也于伦敦成立了热带医学院，是当时欧美最顶尖的研究机构之一。万巴德在香港开创的另一事业是成立一间牛奶公司，为了提供当地儿童与病人能够有纯净便宜的牛奶。1886年，万巴德与几名商人集资了3万元港币，购买了80头乳牛，设立一家名为牛奶公司的公司。万巴德宣称，就卫生的观点而言，牛奶供应的重要性仅次于饮水的供应。然而，香港当地牛奶价格太过昂贵，供应也不稳定，品质令人诟病，因此他决定集资成立公司，平价提供优质的牛奶给病人、儿童以及贫穷的人家，让这项重要的滋养食物不再是有钱人才能享用的奢侈品。热带医学之父万巴德，他不仅在临床西医方面多有成就，也在科学的研究、创校、办学、
撰写教科书、提拔后进等多方面，都为这个世界带来了很大的影响力。文理大道，我们下次再会。